小火车开动喽！首先我们要经过高架，下面是学校和邮局，路过的时候要禁止鸣喇叭。接着就是牧场，有好多成群的牛羊。这边就是警察局，过了桥就有好多的小吃街。现在来到了我们的分岔路口，高架桥下面就是消防队了。接着我们的小火车可以开始卸货了。